好，大家好，我叫藏差元，来自山东烟台，今年26岁。大家好，我叫郭小敏，来自山东威海，今年34岁。首先呢，我代表越战越勇哈，热烈的欢迎你们的莅临。你看，平时我就是欢迎你们到来，今天用莅临这两个字，说明什么呢？吃完这两本书之后呢，文化储备确实有提高。啊，这是你们做的吗？对对，这个是我们平时做的一些好玩的小作品。我们看过这个做成书状的花博不是第一次，而且还能翻页，每页里边都有字，确实非常的巧妙，非常的精美。然后秋宝也介绍了，说今天来到现场的都是三组大使，那你们是什么大使？花饽饽大使。对，今天是来宣传我们胶东花饽饽的宣传大使。哇，就靠这两本书就想自称为花饽饽大使，有点过了。我今天其实还准备了一个，就是我的作品是带给帆哥的。哎，我的意思就光吃这两本书有点吃腻了，你看我们还能再吃点什么？来，有请我们其他的花饽饽登场。哇，这可比这两本书做的还要精美啊。是的，这是一个大寿桃，上面还有鲤鱼、柿子，对吧？柿子、苹果。因为我是来自烟台的嘛，像我们烟台就是一个海滨城市，所以说今天带来的这个寿桃蛋糕上面我就放了一个小鱼，然后我们那个烟台还产苹果，上面很多的小苹果。柿子呢代表事事如意，事事如意。对，苹果平平安安，鲤鱼就是年年有余。要如果过生日时候怎么吃呢？也是拿刀切开吃吗？还是掰着吃？掰着吃。像今天这个作品呢，我们其实它是有点内有乾坤，对，内有乾坤的。我吃之前、那个、吃这两本书之前，我不知道乾坤这个词，吃完之后吓得蹦跶出来。里边是什么样的乾坤？咱们打开给大家看一下。3、2、1，哇！里边还有很多小寿桃，小寿桃、小福袋、小柿子，每个都很有寓意。你说咱平时吃生日蛋糕的时候，就是每人切了一大块吧，有人确实吃不完。这个大蛋糕一掰开，小朋友就可以吃小的啊。对，给我们关凌老师来一个小寿桃。哎呀，太好了！哎呀，我就是说吧，眼见为实，搁那儿看为虚，它太远，我看不清楚。放嘴里为实。关键是我也不知道它什么味儿。哇，太可爱了！因为现在就是放有点凉，其实热着吃会更好吃一些。嗯，稍微有那么一丢丢甜味儿，关键又好看又好吃又好玩。喜欢吗？挺好。喜欢的话，那咱就不用客气了。这个大寿桃您替我尝一下。这我都舍不得吃。大家看这个小鱼哪舍得吃啊？再给你尝尝我们的周吴郑王。周吴郑王，我问一下，这个墨水是你们是拿什么颜料涂？墨鱼汁。啊，墨鱼汁。海鲜。哦、所以这回我跟关凌真是肚子里边有墨水。张伯伯、李伯伯，伯伯铺里买饽饽，也不知张伯伯买的饽饽大，还是李伯伯买的大饽饽。哎呦，好啊！哎呦，吃完了以后，我怎么觉得这个知识量都蹭蹭的长？你可能是偷吃相声大全了吧？16是不是？对，哎，这16做的多真呢！你看那个晕染的，这个晕染怎么跟画腮红似的？这个怎么弄出来？这个就是可可粉，然后加一点仙掌果粉这样子。掰开看看，看看这16哈，大16里边也一定会有。哇，16籽儿都有哎，一颗一颗的，这怎么做的呀？真精巧哎！这个杏里边也有核吗？有。所以你看它，杏里边有个核。有核啊！先把里面的东西包好，就跟包饺子似的，是吧？是不是生的，是吧？刚才镜头照到了吗？关凌姐姐把人糊吃了。啊，对，糊是颗红豆。你属于截糊了。所以我就说，你看，太漂亮了。看起来是文化，吃起来是味道，扒开的时候还内有乾坤，而且每一口都有惊喜。哎，真是非常好的学习的机会哈。这个谢谢，谢谢两位，也谢谢关凌。